监狱的实木地板突然拱了起来，男人吓了一跳，手里的铁饭碗也丢到了一边，紧接着地板彻底裂开，惊怒出了一个长满白毛的怪物。男人吓傻了，他立马转身想逃，可四周都是铜墙铁壁，最终他也只能躲在角落瑟瑟发抖。谁知当怪物转过头来，那居然是一个满头白发的老人。老人自称是个牧师，在这所监狱已经待了整整十年，而他花十年才挖通了地道，没想到结果却挖错了方向。随着老人并没有抱怨，反而请求大壮帮忙，让他终于看到了久违的阳光。随后老人将大壮带到自己的牢房，这里不仅宽敞明亮，甚至还有书本桌椅。就在大壮一脸羡慕时，老人突然邀请大壮加入他的越狱行动，一起往相反的方向挖掘地道，这样用不了多久他们就可以逃出升天。而且作为回报，老人会将自己的一生所学都传授给大壮。大壮一听立马就兴奋地答应下来。可要挖通地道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容易，只见二人刚敲坏一块地砖，外面就传来了狱警查房的声音。大壮只好急忙钻进洞内爬回自己的牢房。好在狱警每天只会出现两次，一次是回收垃圾，一次是提供晚饭，而其余所有的时间他们都可以用来挖掘地道，用石头点燃头发，再将自制的蜡烛引燃，接着便开始了每天的越狱行动。他们一边挖洞一边教学，大壮一有时间就疯狂恶补知识，甚至在一年一度的毒打中，他也不忘抓住机会来背诵课文。好在运气好的时候，他们还会抓到几只老鼠来改善一下自己的伙食。眼看时机已经成熟，老人决定向大壮传授一门自己的独门绝技。This is ridiculous. 天下武功唯快不功，只有快到极致，甚至可以切断水牛。可大壮伸出左手，结果立马就被水牛打湿。他问老人需要多久才能练成神功，谁知对方并没有回答，而是拿起锤子又钻进洞中挖掘隧道。老人又门上了木棍，那知道大壮的实战能力。经过日复一日的训练，大壮的武功突飞猛进，在力量与速度的结合下，他从刚开始的被动挨揍，到现在轻而易举就可以战胜老人，而且他们的隧道也越挖越长。就在这天，老人在挖掘中突然发现了一缕植物的根茎，老人兴奋极了，这说明他们距离陆地已经不远了，用不了几天他们就可以逃出监狱了。然而不出意外，意外就要发生了。就在老人继续挖洞时，地道突然出现了坍塌，大壮连忙提醒老人离开，但还是为时已晚。他将老人救出地道，可对方的肺部已经被落石刺穿。就在弥留之际，老人让大壮挖出牢房里的一块地砖，而那里存放的竟是一张价值连城的藏宝图。他让大壮继续挖洞，出去后拿到宝藏一定要多行善事。说完就领了盒饭。大壮还没来得及悲伤，门外就突然传来了狱警的声音。他急忙躲到一旁的角落，狱警看老人没有回应，便转身去找同伴开门。大壮趁机掩盖洞口，然后悄悄地钻进了地道中。狱警们发现老人已死，就用裹尸袋将尸体包好，随后便去通知狱长。接着大壮从洞中爬出，和老人做了最后的道别。You're free now. So I will never be. 但就在这时，他突然想到了一个绝佳的主意。这着六百斤的尸体想要越狱，狱警扛着老人的遗体准备抛尸山崖，可他们怎么也想不到裹尸袋里装着的竟然是还活着的大壮。但与此同时，送饭的狱警来到大壮的牢房，当他发现门内毫无动静，下一秒就看到了地道的洞口。他立马开门查看，结果就发现躺在一边的竟然是老人的尸体。狱警连忙赶去通知狱长，可狱长他们已经来到了悬崖边上，正要将尸体扔进海中，而且距离太远，狱长几人根本听不到他在说什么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大壮立马抓住狱长的钥匙，一通就对风拽下了山崖。眼看双脚被铁链拴住，大壮急忙划开袋口，接着用钥匙打开铁链，最后在快要窒息前奋力地向海面游去。等他浮出水面，就恰好看到了正在逃跑的狱长。多年的愤怒突然涌上心头，他游到狱长身边，轻轻松松送对方领了盒饭。不久后，大壮在一座岛上醒来，羁绊了十年的他这一刻终于重获自由。他兴奋地一路狂奔，随着下一秒就遇到了一群正虎视眈眈的海盗。船长看大壮是个逃犯，就让他和自己的最强小弟来场生死对决，赢的那个就可以留下性命。此时大壮早已从青铜变成了王者，所以不出意外，大壮轻松就战胜了小弟。但他并没有结果对方，反而请求船长饶他一命，并一同加入海盗。船长看他是个有用之才，就答应了他的请求。而小弟雅各布便从此对大壮誓死相随。在海盗船上待了一段时间后，大壮带着雅各布回到家乡，准备开始自己的复仇之路。然而他首先要做的就是去寻找牧师留下的宝藏。在地图的指引下，他们很快就在一处水潭下发现了成吨成吨的金币。可当雅各布激动不已时，大壮却在一旁郁郁寡欢，因为他心里惦记的是该如何复仇。他要让所有仇人都体会到自己当年的痛苦。We need a better name than Tatara if you are to accomplish that. Then I should become a count.